这个位置像火一样一闪一闪的，好奇怪啊！我发誓这绝对不是节目效果，如果是我演的，我一辈子钓不到鱼。挑战荒野钓鱼求生7天，今天来到这片原始森林大峡谷里边，想要在这里生存下去，那就得展示我真正的钓技了。山川美景近在眼前，下边就是此行的目的地。我会下到这个下面去，找个地方搭建营地。小水潭，这个水应该可以直接喝的啊！兄弟们，到目的地了啊！你们看这个位置怎么样？这儿是一个瀑布，然后这下面就是坐钓的地方。这整片山，包括后面全是原始森林。我现在先去把营地找好，然后搭一个简易的求生站，准备开始咱们今天的坐钓。这个位置是整个河滩的一个小高地，然后下边就是钓鱼的地方，然后咱们把庇护所就搭在这里，开干。哇，花了2个小时，终于把咱们的简易庇护所搞定，来给大家看一下。nice 不 nice？ 怎么样？可以吧？这儿还有一个灯，咱给它搞个灯上去，搞定。这个一拉它就亮了。兄弟们，现在已经全部搞定了啊！走走走，咱们去甩2杆。今天杆子咱们用这只8米1的海棠啊，这个手感比较轻，一只手没有压力啊，没有压力。再给它加点老坛五谷混合一起搓成球，待会儿给它打进去。再来一块。OK， 中了，兄弟们！哇塞，你们看，哇塞，哇，大了，哇，看到没有？你们看，哇靠，哇塞，哇塞！哇，这有1斤了！哇，兄弟们，这个大不大？哇靠，兄弟们，这大不大？nice不 nice？ 中鱼了，怎么样 ？nice 不 nice？ 这个鱼，雅鱼啊，兄弟们！哎，中！哇，大的，兄弟们！哇塞，又是大的，你们看！哇塞！哇，又是大的！来！啊，可以！哎呀，这7天下来得胖10斤啊，兄弟们！今天挑战第1天啊，渔获不多啊。也就半盆啊，接下来的日子我估计得撑死我。来，兄弟们，起锅烧油啊，油搞里头，多搞一点，再搞一点，油烧热了，来，鱼搞里头，秘密佐料搞里头，我已经闻到香味了，焦了，兄弟们，焦了。哇，好香啊！这个鱼，川西套餐，标枪套餐，兄弟们，标枪套餐，满满一盆已经快被我干完了，兄弟们，你看，这种焦的特别香，但是它小刺儿太多了，这肉超级嫩。昨天晚上下了1夜的雨，你们看，差点没冻死我。今天是荒野钓鱼求生的第2天，我现在正位于一片原始丛林深处的峡谷里边。接下来的7天，我将在这里靠钓鱼生存下去。走，这会儿咱们先进山去捡点木头，今天晚上做烤鱼吃，是吧？这山里面发现了这个很奇怪的石堆啊，这个树从这个石堆里面长出来，而且你们看这儿，这东西像个什么？但它不是那个东西，但是很奇怪，不知道是啥。这个石头上面已经爬满了树根、树藤，看到没有？
这好重啊！火已经烧燃了，今晚上烤鱼有着落了。哇塞，这儿地上发现一个野生太极图，这儿地上还有一个符，看到没有？有这个东西，晚上住这儿再也不害怕了。火生燃了，现在去钓点鱼，准备晚餐，兄弟们。你们看我身后这片峡谷，我准备再深入进去看一下有没有更合适的钓点，咱们出发去看看，走。什么动物的脚印？看样子应该是猫科动物，就在眼前这片峡谷里边。看来这个地方不太安全。走，我带你们去看看亚鱼的觅食痕迹是什么样子。看到没有？这个地方全是亚鱼的齿痕。你们看这个地方像不像人间仙境？难怪古时候有那么多世人寄情于山水之间。这环境，这风景，谁看了不迷糊呀？对吧？这什么鬼玩意儿？啊？这什么东西啊？来，兄弟们，怎么样？这条nice不nice？哈哈，开张了！哎，中鱼了，兄弟们！哎呀，漂都没看到。去哪儿啊？这儿，看到没？哎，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！怎么样啊？怎么样？nice不nice？哈哈哈哈哈！火已经烧燃了，准备开始做烤鱼。你们看这个肉多爽呀！这个烤出来一定很美味。来，开烤，烤干了再喷点油上去。你们看，已经烤得滋滋冒油了呀，兄弟们，好香啊！秘密佐料交给我，交给倒满，必须得倒满。哇，太香了，兄弟们，开干啊！哦，你看，肉质鲜嫩，人间美味。你看一下，哇塞，金黄酥脆啊，特别这个皮好吃。起床了，兄弟们！早上起床就是一片雾气茫茫，人间仙境不外如是。一人一条鱼当早饭啊，煮熟了放点盐就可以吃。凌晨3点钟，这个位置像火一样一闪一闪的，不知道是什么光。而且我们昨天发现石堆的位置也是在这儿。那昨天晚上5点钟左右，我还听到一声很奇怪的，不知道像动物的低吼还是什么声音，也是从这个山里面传出来的。我靠，这个浮的头也被破坏掉了，看到没有？这绝对不是我演的，兄弟们，我发誓这绝对不是节目效果。如果是我演的，我一辈子钓不到鱼，这是真的，兄弟们。这个东西我现在得放在身上，铁锹今晚上也得放在枕头旁边，以防万一。我去，兄弟们，这儿食材送上门了呀，应该从上游冲下来的。我靠，跑了，抓不到了，跑了，没了。现在已经开始下雨了啊，然后准备去甩2竿。开张了啊，兄弟们，开张了，开张了，怎么样？兄弟们，这不得1、2斤啊，这个。重，哇塞！啊，是看看。今晚又能饱餐一顿啊！今晚上吃火锅鱼，极致荒野体验。水已经烧开了啊，下火锅底料。看到没有？这个红油一下子就出来了。来，开始下鱼。你们看，这个肉质
白嫩，哇，晶莹剔透的，煮进去，看到没有？这个肉真的很漂亮啊，看到没有？这个肉，哇，煮了满满一大锅，哎呀，真香，流口水了，流口水。我感觉我这几天已经胖了好几斤了呀，兄弟们！开吃了，兄弟们，来，你们先吃。哇，美不美味？哈哈哈！搞一个，非常鲜嫩，入口即化，就是刺儿有点多。再搞一块。这真的好吃，它吃不出来任何鱼的腥味，只有鲜味。准备睡觉了，兄弟们，晚安。兄弟们早，现在刚起床，我可能要撤了，这儿有问题，这个地方不是吃不饱，是有其他问题，好吧？昨天晚上一直有很奇怪的事情，具体是啥我也不知道啊，因为这个地方它那个河里的水流是很大，噪音很大，然后加上下雨，所以也没办法听得很清楚，但是它就一直断断续续有很奇怪的声音传出来，我也分辨不出来是什么东西，就半夜3更。1、2点、2、3点，持续到凌晨快天亮的时候，所以我觉得这地方可能有点问题，我可能得撤了。这儿就是我们营地，然后昨晚上那个很奇怪的声音，它从这后面这片山里面传出来的，因为这片山它是原始森林，然后我也具体它是什么声音，我真的说不清楚，我也说不上来，很奇怪，但绝对不是大自然的声音，好吧？然后这下面就是我们旱掉的河流峡谷，这旁边也是峡谷，那儿旁边也是峡谷，只有后面这一片山，它是从这山里面传出来的啊！我现在真的不确定是什么东西，所以我可能得赶紧撤了，我不想在这儿继续待下去。怎么飞进来一只蝴蝶啊？半夜3更的，不是蛾子，是蝴蝶，看到没？好奇怪啊！今天是荒野钓鱼求生的第4天了啊，在这个地方每天都能吃得很饱，但是这2天发生了很多很奇怪的事儿，让我不得不去犹豫要不要在这儿继续生存下去。你们看我发现了啥？这么大，这是哪个部位的？在这片河滩里边，刚才捡柴的时候发现的，我就觉得这儿附近哪里有点没对。这儿还发现了有一只手套，看起来有点时间了。这个河滩里面荒无人烟的，为什么会有这么多奇怪的东西？我真的不明白啊！这个地方看起来不是表面上那么简单。先钓鱼，钓完鱼吃个饭，再说其他的，好吧？来看看，兄弟们，哇塞，不多，又是半盆，看到没有？哇塞，东西已经收拾好了，准备溜了。这个地方太吓人了。然后棚子就留在这儿了啊，有大哥想进来玩的话，就直接在这儿住就行了，不用搭了。这儿还留的有睡袋啊，可以应急用，兄弟们。撤退了，兄弟们，我先溜了。这个地方晚上太吓人了，我受不了。